这第三个就是第三个是那个刚才讲的，就是先说那个如果程序这个缘起和这个空性就是这个缘起不空和空性两者的话呢，是自相矛盾的意思。自性无改无观待，缘起观待也有改，此而如何寓意识互不相违而并存？如果说自性呢就是没有被这个因缘就是所改变，也不观待就是任何法就这个自性就还有呢就是缘起呢，就是说是观待的，缘起呢就是被这个因缘盖着的。那么这两者就一个是就是不观待，就是一个是观待，一个是无改，一个是要改变。那一个是有自性，一个是无自性的。这两者的话呢，就是在一个事物上，比如说瓶子柱子任何一个法上面的话呢，那么怎么会是这个互不相违？怎么会是这样这个并存呢？不可能的事情呢，因为他们这个由始终为主的很多人呢，他们就是认为是缘起的这个法呢，就是显现是存在的，而这个显现不空，显现以外是有一种这个空性呢，那这样的这个说法是绝对不可能的就是你瓶子的这个本性呢，就是不观待，瓶子的本性就是无用这个无改的，它就是自己就空性的。每一个法呢，它的这个本体呢，就是应该是这个空性的。如果你不懂这样的话呢，我们就是就根本就是没有就是动到这个中观的这种论了。汉地有个叫做是什么这个什么宗地宣文本论就是有这么一个谁做的不知道，他说是虽多深深论，其愚痴既故就愚痴非常这个深的缘故不觉出世报，无有学习性，就是因为你没有动到就是这样的这个深深缘起的道理是没有真正的道理的话呢，你还是这个不会有这种这个学修的这种心就不会有这个学修的心。所以我们现在有些有识宗外道宗他们的话呢，就是显现的话绝对不可能的，那么空性的话呢，就绝对不是显现的，这样的一种这个自相矛盾。其实呢，并不是这样的，一切玩法的话呢，就是它不观待任何的一种这个因缘就诸法因缘生，彼法无实体，这个是应该在那个弥勒菩萨说文集里面讲的就诸法因缘生，彼法无实体，就诸法都是因缘生的，就是它不会有这种实体的。还有那个华严经里面也有这样的这个相似的校正诸法本无生，实现二有生就是诸法本不生，实现二有生。诸法都是本来是没有这个产生的，但是实现是而有产生的，所以实现的这种产生和无生呢，就是其实是不矛盾的，但是我们凡夫人面前呢，就是相矛盾的。这种自相矛盾呢，是自己的错误的观念。因此我们现在就是所见所为的话呢，应该说是它并不是真实的这个实相。凡夫人呢，不要对自己太有这个信心了就是我们的这个所见所为呢，就原来讲过，全是迷乱的，全部是错误的。我们认为都是很干净的东西呢，其实是不干净的。我们认为是它是存在的，我的存在，我所的存在的话呢，都不存在的。我们认为这个是常有的，去年的和今年的和今年的这个人比去年还年轻就是好看就是这些都是一种这个错误的这个观念就甚至更严重的错误的观念这个因果也不存在，前世何世也不存在，就这些是在这个虚妄当中的更严重的这个错误就这些都是没有什么这个可靠的就没有什么可靠的。然后那个就下面呢，就是刚才就是第三个问题已经就是讲了